Hello，我是那个什么玩具都想啦。Hello，很久没有见啦，我是那个什么玩具都想加个灯的加灯狂魔王先生。前阵子我做了一个蓝色透明的地台替换件，对的，也是加了灯的。现在各位买家呢，很多都已经收到了，但是部分玩家呢不太会装灯，这边就出一个教程，一个超级简单的教程，教大家怎么安装这个超酷炫的地台灯。首先，我们拆开 HT 那个良心盖板。拆开良心盖板之后呢，里面的良心空空如也啊。盖板直接用力掰就可以了。里面用的竟然是双面胶。然后在旁边找个差不多的地方打一个孔，直径大概有3.5毫米多一点点这样子就可以了。主要这个电源插头能插进去就可以了。因为这里分成两层的，所以为了照顾插头能顺利怼进去，外面这个孔需要扩大。扩大到插头能顺利怼进去，就算成功了。然后就是装灯了，这里有4个 LED 灯，用热熔胶分别粘在这些地方。然后把开关粘在3.5毫米的小孔处，等热熔胶干透，就可以测试灯是否正常，调整位置，然后把这两个小凸起剪掉。一切弄好之后呢，就可以用热熔胶把盖板粘起来。这样子呢，就大功告成，是不是超级简单？也就是打两个孔，粘几个灯，虽然操作简单，但是效果非常不错的，亮度足够，晚上看的时候呢，效果更加漂亮。好了，这次的教程呢就到这里，下次呢给大家展示我做的宝甲马克47，超级好看，目前呢进度还算不错，希望大家呢可以期待一波。好了，谢谢各位，See you。